大家好，今天继续讲解日本汉方家大冢景节的医案。今天这个医案的名字是咳嗽时间长的幼儿，患者为4岁女孩，好像每年都要患肺炎，一患感冒咳嗽就难以止住。出诊是1939年11月6日，2天前出现咳嗽，并有轻微的哮喘，无发热，投于桂枝加厚朴杏子汤，服药3天，咳嗽停止，续服3天痊愈。这个冬天未得感冒，也未患肺炎，但到了3月3日又患感冒咳嗽，与以前相同，又给予桂枝加厚朴杏子汤3日量，咳嗽停止，继续服药5天痊愈，此后未再患感冒。桂枝加厚朴杏子汤为桂枝汤加厚朴和杏仁而成，对于身体弱易患感冒有咳嗽或伴哮喘者有效。另外，对于服用含麻黄的方剂而出现食欲减退、失眠、疲劳感的支气管炎，可选用该方。在郝万山老师的《伤寒论》里边也提到过桂枝加厚朴杏子汤，他当时提到这个药主要是针对素有喘病的人，就是说他之前经常喘，容易喘，突然感冒了，这个喘复发了，用这个桂枝加厚朴杏子汤是特别有效的。